进出有影响 ，OK？ 但是我还是要强调，我们台湾的股市有史以来，从民国84年以来，整整20年个年头，我看过了。我们台湾的政府上面对外资极尽礼遇啊，政策上面、税务上面来讲话都极尽礼遇。但是其实我们说外资对于台北股市而言，它当然就是利字当头。我有肉就咬啊！对啊，他怎么可能会因为你的政策上面，你对我外资特别来得好，我在台股里面我就不卖吗？可就是因为外资的存量就是相当大，所以我觉得应该要给政府基金操盘人们，给他们一点时间吧，总不能要我在这里跟 我今天只是要强调一件事情， okay. 外资他呢不会因为你的政策上面偏袒他，他对台北股市不会卖超嘛。Okay. 那现在能够对抗外资的，那如果我们到现在里面都用成只剩下光谷银行，只剩下四大基金，那台北股市不是很牛吗？因为光谷银行或是四大基金，它要求的不是高报酬率，它叫做我们刚刚套句我们郭爸刚刚谈到的稳健而已嘛。我们是特别市场，那你在稳健的过程之中，两大法人市场，台北股市假设没有人，我说造势者不见了，好，造势者不见的情况之中，你觉得台北股市的成交量，就算你未来里面台北股市止稳，会有量吗？你的四支箭射出去里面，会有人配合吗？这我就。任何的一个造势者跟稳盘者，他是有不同的角色。连续剧也会分成男女主角、男女配角，不是吗？角色对，所以我觉得互相，既然演了男主角就要像男主角，演了女主角要像女主角，男主角要跟女主角切的时候，女主角要出来说好不要了。对，你说一个连续剧里面从头到尾一个小时只有男女主角两个人在演，安内刚也好看。没有高潮起伏嘛，哈，男女主角对，所以我们认为在这个时间点里面而言呢，我认为台北股市呢，今天无论如何，不管外资的空单是否持续的上升，不管整个外资今天对台北股市是否大卖了124亿，我认为台北股市呢，在短线上面它的下跌的空间应该是慢慢的有限。但是它反弹的力道上面，应该是在十月份里面会有机会的见到。那我们最后一分钟跟你请教，再把这个黄金切割率算一下。为什么要算的原因是，这一波这样子的一个走回，好像似乎也没有真的很明显的反弹。这一波其实是台北股市在今年以来最悲惨的、最悲情的一次的行情，因为它几乎是没有反弹。我直接讲白了，它几乎是没有反弹，从9532见高之后，几乎是一路下跌啦。就是每个支撑都，而且它在这一波里面，它其实在这一块这个区块之中融资是增加的，所以我觉得比较悲惨的原因是在这里。那我先告诉大家技术面哦，其实这边已经是 A B C 的下跌，这没有办法去做一些讨论，因为9014跌破。对，但重点是哦，当黄金切割率都跌破的时候。大家要留意，这个盘势上面绝对不是强势。每个位置点你都没有认真的挣扎一下，这就是你刚刚说今年以来第一次。那我先跟大家讲，9014有支撑吗？9220有支撑吗？刚刚郭爸谈到的9022有支撑吗？这一次完全没有。所以在这一次我说过，它是一个最弱势的格局。那我们要去接受它是一个中段的整理，也就是你要一段一段一段的去做一些的操作。那目前我觉得台北股市呢，极短线没有悲观的理由，我们也没有悲情的借口在这边。那我们这边里面来讲话，就是借助在这个节目里面，以及台北股市的短线上面负乖离过大，跌升反弹。那我就希望观众朋友以及投资朋友，尽量利用一个反弹的格局，多重底、很多只脚的格局之中，利用一些高出低进里面，尽量把自己的获利增加到最高，损失减低到最小。那就是在今年底之前呢，比较重要的操作策略。OK， 这个股市如战场啊，但是呢，很重要是从我们今天看到大力光的演出，就可以知道仍然还有一些火种在，仍然还有一些信号弹，其实在打出来。其实明娟，你刚刚谈到一个重点，有没有发觉台北股市呢？今天的开盘的时候，预估的成交量是不到700亿，最后为什么800多亿？是高价个股里面纷纷的上涨，不是只有大力光。所以如果在大家都没有信心的过程中，这些中高价位的个股上面都纷纷抬头起来，那我觉得台北股市呢，就是我今天讲的为什么有弱中透强的可能性，大概就是从这些的个股里面开始点放，它开始产生的影响性哦。哦，真的有信号弹吗？待会好好跟大家做研究，千万不要走开，你锁定是非凡商业台非凡股市现场。
拥有目光，拥有挚爱，拥有风范，拥有自由。拥有后，你会懂。The New E-Class。投资大三元，多元资产，多元收益，多元币别，让你月月都精彩。摩根多元入席成长基金10月1日强势登场。投资一定有风险，基金投资有赚有赔，申购前应详阅公开说明书。新美学，新技术，新感受，德瑞克卫浴智慧马桶，抗老美白一次实现，独特 VP 八配方给你无瑕裸肌，完美永恒。美丽拒绝妥协，资生堂全效抗痕系列 Shiseido。 仍然有刺痛或牙齿发麻，用针对敏感酸痛根源提供长效保护的高露洁抗敏专家，它能帮助修复并保护牙齿敏感部位，帮你远离敏感酸痛。别犹豫，来尽享美食好滋味吧。嗯，好棒，我终于可以大口吃冰了。很过瘾，很久没有这样吃冰棒了。高露洁抗敏专家，持久舒缓敏感酸痛。高露洁，牙医第一推荐。玉山邀请维也纳少年合唱团为您演出。玉山音乐响宴热情相约。玉山信用卡独享85折购票优惠。不知道下一秒会怎样，你可以选择更好的。阪神地震后 SN 钢材是唯一认可耐震建筑材料，简单钢结构更要安全指明 SN 钢材，耐震首选 SN 钢材，东和钢铁。好，回到节目的现场。而外资今天卖超台股的一个情况，其实如果从汇率今天台币的一个贬值的一个动向来看，不是只有台湾，那是不是也可以请郭董事长来到我们镜面哈？今天台币呢最低来到30.520，那如果把韩元也打出来，那日元其实早在上个礼拜就已经开贬啦，这是韩元。所以你不是说外资只撤离台湾？我觉得这又太片面了， 对不对？嗯，其实我们这样看，先看美元指数，美元指数啊，从84、85一路往上面冲，对啊，冲了非常非常的凶。那么从美元指数现在冲到看到接近86的一个水位这个位置的时候，大家就可以很清楚的知道一件事情，并不是外资撤离台湾，是美元往美国在跑。我们用全球热钱的一个流动状况来观察的话，那么这一段时间以上周来计算，跑回美国的一个股票市场的资金啊，46亿美元，这是在单周里面全球这一段时间移动的资金的去向第一名的位置。因为这样来看，美元看值钱呐，对不对？钱就到有利的地方去啊，聪明钱。所以这我们的第一个发言就是说，外资或者全球的热钱，它是在往美国做移动，尤其是这一段时间美国的吸金啊跟过去做比较是非常非常强烈的，这是第一个。我们流入看这次外资的一个资金波动。第二个观众朋友报告的是，今天外资卖了120多亿，是。那么我们去算一笔账，在过去来讲的话，外资在整个单月的一个移动过程里面，或者说一个波段的移动里面，那么最严重的跟中级的跟比较轻微的情况，大概可以分成三个阶段。那么最强烈的情况之下，它是一个波段有1500亿的一个资金从台湾撤出，这种情况大概都是类似像欧债啦，像
一些金融海啸等等这些所谓系统性全球系统性发生的时候，外资啊快速的移动，它会在哎一个波段里面造成超过1500亿的资金移动。那么到上个礼拜周末为止，我统计了一下，外资这一波的移动是780亿，加上今天的移动120多亿来算的话，有没有出去目前还不知道。如果说在这边来去算这个账，已经900亿了。900亿在过去的标准来讲，它属于中度，所以只能说波段涨多。然后外资的看法，我在前几个礼拜跟观众朋友报告过，他认为这一次在电子股里面所产生的一些股价上的一些利多，在股价上都已经反映过了。那么在这种状况之下，它会造成原先高达37%的台股的持股做一个适当的一个获利了结。等什么时候呢？大家回过头想一想，我在一两个月前跟观众朋友说过，外资报告，欧系外资报告，他提到在第三季结束之前，指数的高点是9600点，那么这一波到9593。他为什么特别强调第三季而不是强调今年年底呢？因为他认为第四季有选举的变数，以及就是包括关于苹果在内的利多，可能在这边会做一个提前的反应告一段落。所以从这边来观察，外资在这一波的释出，我们认为它其实并不意外。我也记得在节目中跟观众朋友报告过，在9859的时候，外资持有台股的比重是34%，这一次来到37%。那么换句话说，这波高点距离9859还有300多点的空间距离，可是它的持股早已超过了9859。所以我们从这些因素来观察啊，那外资在上周啊，台股一定是第一名嘛，闭着眼睛也猜台股，对，一定是第一名嘛。这个第一名其实说实在话，大家不要去看这个外资上周大卖台股，我们要看什么呢？今年一月到九月以来，外资在整个亚洲市场的进出，台股是多少？129亿。你看看前一页的韩国去，韩国在哪里啊？85亿。印度45亿。换句话说，在哪里买的多，在哪里赚的多，那么自然在那个地方他卖的就会比较多。所以从这个角度去观察，我觉得外资的移动啊，就像上个礼拜我们在节目中明娟特别把彭总裁的话拿出来跟大家谈，对，这里面其实已经看出一些端倪。所以巨头真的对整个市场的11A 啊，是巨头们哈，对市场这个资金的一个掌握度，我们真的非佩服不可，掌握得清楚。然后你任何媒体，譬如说我在今天这边啊，如果说针对我们11A总裁在里面批评他这个那个这个那个，或许啊我假装很内行，明天我们彭总裁会丢个60页的报告给你看，对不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就代表他是一个非常认真的总裁，他可以把所有的大家在质疑的问题，或者担心的问题，或者有可能发生的问题啊，很清楚告诉我们。所以彭总裁上个礼拜我们在节目中就提到了，他已经有相当程度的一个暗示，说这个行情在这边请大家留意外资，对不对？而且你看在上个礼拜三的时候就提出来，然后又在这个央行里监事会议当中也真的谢谢他。好，那其实不只有他了，包括这个我们三位，其实在上个礼拜都提到外资，三位财经首长都提到外资。但是我为什么特别去强调彭总裁？因为他的60A 的报告让我们觉得幸福，晓得吧？就是说我们可能想到一些事情啊，幸福就是快乐幸福的幸福，不是不是，相信的信，福气的福，我们非常的幸福。在这种状况之下，因为他把你设想到的问题或者你没有想到的问题他很清楚地告诉你，没有去牵拖任何我们过所质疑的问题里面啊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些故意拉过来的一种状况。 OK， 好，那也谢谢他们三位哦，在执掌的一个情况之下，好了，台湾要加油，亚洲杯是这样子打的嘛，哈。那看到韩环也贬值，但是人家外资还是卖一点点，然后
那看到日元呢啊贬值啊，日股就一直涨啦。但是也不要忘了，台北这种贬下去，今年时间是9月29号，明年是9月30号，它会让你知道在第三季季报公布的时候，会有一些隐藏的电子股的一些汇兑上的收益，或许那是另外一个意外惊喜。OK， 好，11月中旬我们会看到财报。可是，但是每一家呢 ，case by case， 每位财务长哦，在这里有的是在偷笑，有人可能是苦瓜脸，因为好不好，汇率的波动对他们而言，哈，对与错，有时候真的是像刀的两刃。时间的关系，我们马上回来。老客户免万元预缴，旧换新最高再折万元，搭配远传4G 绝配双频，室内户外不止快，还更稳，更稳哦。Drink Dracula， 双十假期震撼登场。I will not be defeated。10月9日，德古拉永昼传奇。不能太近，也不能太远，这就是照顾的真谛。That's because the wrong height。结果妈妈说不是高度，是膝盖。他的膝盖退化了。老妹怕黑，暑假回来呢，就不要让他睡那个书房，因为书房的门打开还是爸爸有生活怎么办？ I was really worried when my mom fell off the bicycle。妈跟我爸怎么样？按的话他就会。She really needs to use。他的膝盖退化了。对购物需求的精准洞察，来自我们对家的聆听与理解。Andy， 你觉得呢？啊，不错啊，不错。永进率先进化防重科技3.0，在电在线在行动，永进房产集团。合成服务超人，快速精致专业，有 HCG 不怕零组件短缺，0800-087-089。父母的态度决定孩子的高度，转股一生只有一次的机会，错过将无法重来。请指名正达等大人，相信我，奶哥给孩子的选择。啊，雪だ。ただいま戻りました。私の気持ちです。美しい。日本专利设计316不锈钢精致。大和工房、大したこだわりだ。試してみてください。気に入った。いい香り。太和工房316不锈钢保温瓶，坚持做最好的壶。好，晚间的8:50，资券的一个数字在刚刚出炉了，融资的部分有增加6.74亿。对，其实我内心里面来讲话，一点点的失心，一点点的希望，是金欢的融资能够再度的一个下降。但所幸的是它增加的部分是6亿，它并不是有那么的一个多。可是台北股市呢，因为这一波里面持平而论，它主要还是来自于筹码面的一个修正，目前的融资的沉淀呢还不是很够。那第二个部分，台北股市为什么需要氧气罩呢？就是来自于成交量也很明显的不足。举例而言，在上个礼拜五它其实跳空开低的，跳空开低里面本来第一盘它是有量，但是随后还是没有量。哇，那今天券也很客气哦，补了22,022张，所以就一个资券的一个筹码面上面而言，目前它还没有呈现那个良性的一个区块，代表土资比较有信心。
希望如此，我们等一下可以看一下的内容。那我们是对抗外资，我们回归回来，我说其实现在里面我们跟所谓的张盛和部长也不是要辩论，其实我们在这个时间持续的是针对实务上面跟所谓的学理上面来讲话，有不同的一个看法，上面有不同的一些研讨的一些的空间。其实我在这个节目里面，我针对十亿大户的条款，我觉得不是今天才说而已。在当时候费正所税的时候，十亿大户条款没有拿掉，我在这个节目就已经讲过，它针对年底的行情上面，它会有影响性。这个影响性上面来讲，是大家看不到的影响性，我等一下会去做解读。那现在台北股市没有量，当然有很多的原因。可是我们如果要去辩论十亿大户的条款拿掉与不拿掉，对台北股市的成交量会不会有帮助？我觉得呢，到底是鸡先生蛋还是蛋先生鸡，这也是没有答案的。但是我们可以针对第四支箭的射出来，对台北股市到底有没有用，我们来去做一个解读。第一件事情，我们来看看，在这个时间点的第一支箭是针对融资跟融券里面提高整户的融资融券的额度。那请问你，现在是大家不买股票，跟你的额度不够是有关系吗？他是希望提高更多的银弹投入股市。我说股市的成交量如同鱼帮水，水帮鱼。如果我觉得有钱赚，大户不请自来，散户呢，整个搬着钱也要进来。你就是一个钱滚钱的行情上面，对成交量而言，它才会正面的帮助。当你的融资的上限、你的额度里面都用不到了，你再提高额度有用吗？这就是我们一直提高外资的上限，但是他就连下限也没有买满的。对，那第二件事情，我们再来看看，在目前射出的这个部分叫做提高整户来讲话，整个现在里面我们跟大家讲哦，整户融资融券的一个额度，譬如说开放当冲的一个区块上面，我跟大家讲哦，其实从以前我在这个节目就谈到，你现股当冲先买再卖，开放现股当冲的先卖再买。它其实都叫助涨助跌的工具，它对台北股市不是稳健性的买盘。它其实我们在这个时间点来看整个台北股市，我在台北股市二十几年来，其实我看台北股市真正成交量最大的3000多亿，它档数有比现在多吗？它的额度上面有比现在高吗？它有提高的现股的当冲吗？是当时候的3000亿是大家认为台北股市有后续还有空间，大家进场会赚钱。我说台北股市在目前的这个问题上面来讲，它是很多的。那我们看下一个部分，我说资券的户底有50%不列入到整个所谓的资券的额度。我刚才就讲额度都用不够了，你列不列入里面没有差，好不好？所以现在里面来讲，我说极短线当冲的工具上面，对于台北股市，我们从开放现股当冲最高的成交量也不过1000出头亿而已嘛，不是吗？有真的很有帮助吗？我也不觉得。那我认为台北股市真正没有量，我说整个法说会的内容应该多举办，这本来就是正常的，这没有什么好讨论的。第四个一个区块，天天举办，好，那没有用。我说当中从200档变成1200档，我告诉你，现在里面很多的股票根本是下杀没有量，也不是说有多少的卖盘呢，就杀下去完全没有买盘，嘣一声，你有发觉这一直线的直接破到跌停板。所以我觉得它本来就是助涨助跌，而且你的现股当中先卖再买，你要有券源，你没有所谓的一个券源，上面你要开放这1200档，你也开放不了，不是吗？我们拉回到台北股市真正没有量的一个理由来告诉大家，好不好？我跟大家讲，这个大户的条款，我觉得啦，我只反过来问我们的政府，你十亿的大户条款你不去取消，你摆在台面上面，有几个人乖乖让你在未来里面瞌睡？我就这样讲白一点点嘛，有几个人乖乖会让你在未来里面瞌睡？你不要说现在的十亿的条款，民国70几年苛征正所税，也是卖出里面来讲超过1000万才要瞌睡嘛，有没有人乖乖让你瞌睡？没有。那你这十亿就会有人乖乖让你瞌睡吗？不可能。但是它中间里面真正的问题是造成什么？假设我在之前有库存，我从明年开始起算嘛，对不对？我有库存，那我现在里面针对旧的库存里面，我很容易什么造成卖压？我去寻求人头户的过程造成卖压。第二件事情，我在这个时间点，我就是要找外资，我当成假外资，我要到国外里面去开户。为什么钱要给外国人赚呢？我是站在另外一个角度来做分析的哦。为什么钱要给外国人赚？这个是来自于心里面的压力。如果你能够磕到钱，你能够有公平正义的原则，我无话可说。但是就一个学理上面跟实务上面的操作，就是实务上面没有人乖乖让你磕税，就是这么的简单。如果你能磕到税，那当然最好。可是实务上面不可能。
然后我说另外一部分明年可扣抵的税率，就刚刚明君谈到的减半的部分，你知不知道这个长期投资的诱因减半有多少人是利用股票里面参与除权除息长期投资里面当做他的养老退休金，现在减半的过程之中，这个诱因上面就代表什么？对折嘛。你砍了对折的时候，你没有长期投资的诱因，你当然只能变成什么？短线上面的进出嘛，这是事实。那我们再看下一个部分，台北股市为什么没有量？其实我在之前一直提醒大家，今年的行情是不一样的。不一样原因来自哪里？我说为什么在今年里面除权息之前，很多的个股都会坐上来？很简单，它就是要除权息之后压下去。我讲白了就是这样子，因为我看到太多大股东都是跟我讲这样，他拉上去之后，因为他要去转换户头，富人税的原因，资金外移的原因，他在这边就是要转换户头，所以他在除权息之前拉高卖掉，除权息之后压低，哪有人说不赚个差价？那不赚差价，他哪叫大股东呢？不是吗？所以这也是户头转换的问题，而且呢，这个部分还造成资金的外移。所以我认为在这个时间点里面，刚刚谈到了货币的一个大战，等一下有时间里面我们再进一步针对亚洲新兴市场国家货币大战进一步的去做解读。好，那导播给我们一个2330台积电，因为除权息还有另外一个最大的一个风险，因为它不见得会填全息，填息好不好？台积电是填息，但是呢该扣的税也扣了，该并入综合所得税的也得扣，但是他没有填息。谢谢大家锁定，马上回来。疼痛交给沙龙巴斯，沙龙巴斯爱日本原装进口酸痛贴布，药效渗透，贴走疼痛。疼痛交给沙龙巴斯爱，还有喷剂哦。多重眼周问题一瓶就够，克兰诗焕颜紧致眼霜，重启眼周黄金三角能量，亮白、抚纹、紧实，全方位复活年轻双眸。全新焕颜紧致眼霜 Clarins。 安怡告诉你，检测行动力只要三个动作，首先从姿势检测，二柔软度，三平衡感。要有好的行动力，需要骨骼与环节健康。新安怡关键全方位升级，含有十倍葡萄糖胺滋润重要环节，小分子超微钙让骨骼更健康，行动更灵活。新安怡关键全面提升骨骼与环节健康，多动多健康，越活越精彩。10月19，安怡与骨松学会邀您一起骨骼健康齐步走。 Amy，You seen this girl around? She wanted a gun. This is a ticking time bomb. You need to tell me. You asking me if I killed my wife? 控制，10月9号周四，协寻艾咪。Maryland， 北美橱柜首席品牌。梦想厨房从美瑞开始。珍惜黑蜂蜂蜜，